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2日早起新闻，我是主播陈志安。新闻一开始，先来看总统赖清德原定今日就要出发去访问咱非洲的友邦斯瓦蒂尼，不过就伫咧出发之前，去予塞西尔、摩里西斯、马达加斯加这航线会经过3个国家，取消咱的飞航许可。总统府昨是开记者会来批评中国打压，这美国众议也第一时间出声消停咱台湾。据我们的了解，是明显受到北京当局的这个压力。那国安团队在面对新的情势的时候，也经过慎重的这个评估和重新的这个规划，但是基于元首的安全或者是飞航安全的这个考量，因此我们决定暂缓这次的行动。伫咧出发进前，遭遇到罕见的外交阻挡，包含塞舌尔、摩里西斯、马达加斯加等3个伫咧非洲航线国家，拢无预警就取消咱总统专机的飞航许可。和总统赖清德原底要去庆祝斯瓦蒂尼国王的登基甲花诞，这个计划赶紧打动。北京当局呢，对外做出对台湾有善意，两岸要和平；一方面呢，又持续呢对台湾进行各种威胁打压，一而再、再而三的伤害台湾人民的情感。那正好证明了所谓的中国的善意是假的，威胁是真的。总统府秘书长潘明安是强烈谴责北京当局压迫行为，因为国民党是深深表示遗憾，强调甲第10会无关系。面对这场外交风波，国际也陆续出声。对中政策跨国议会联盟 IPAC 第一时间就发表声明，指出各国拢有权自主决定外交，北京无权力来插手。他用围堵的政策呢，让这些受到经济胁迫、诱惑陷阱的国家呢，来把这个航空识别区呢，来做一个管制，那是这个违反了国际的惯例及常态。总统赖清德伫咧面册大文指出，任何的威胁甲打压都无法度改变台湾走向世界决心。美国众议院外交委员会第一时间就转发赖总统的文章，表示会甲台湾徛斗阵，对抗中国的威胁。虽然总统的行程被迫暂停，不过总统府也宣布会指派特使去斯瓦蒂尼出席。外交团队会继续推动两边的合作计划，让台湾甲斯瓦蒂尼的邦谊在挑战当中更加坚定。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美国甲菲律宾联合军演，这场面是有史以来上届大场的，这也引起中国的不满，所以派出因的辽宁号驶过台湾海峡。另外，咱总统赖清德接见美国智库，因是特别关心咱的国防特别条例。赖总统是强调讲，实力就是和平的护城河。一班7000的官兵7国共同参加，美菲肩并肩联合演习，规模盛大空前，20正式开始。这摆也有日本第一摆投入战斗部队，联合演习会整合新型导弹系统，各地南海甲面向台湾海峡的区域，展开实弹射击。美军强调，透过演习建立信心，提升协同作战能力。Over the next few weeks, our combined forces will execute complex training across the air, land, sea, space, and cyber domains. We will sharpen our ability to conduct maritime security, enhance command and control, and improve combined readiness. The Balikatan exercise for this year will be, according to his own words, the biggest ever. 日本后卫男队何进前曾过台下目的就是要参加联合演习，受到中共敏感神经。中共航男辽宁号20部已经曾过台海，共军也公布加大交代日头，国军公开空中的相片，严密监控辽宁号，也整合共机14架，其中11架进入北部、西南、东部空域，结合共咱7架公务船1架出现在台海。不止台海周边嘛，对于所有我们相关的这些。包括黄海、东海、南海这些，我们都会持续应用我们的相关的联合情研所，以及我们多元情资的来源，以及跟友盟国家分享情资。中共相关台海情势紧张，美国智库 CSIS 战略甲国际研究中心访团之一拜会总统赖清德肯定台湾做出自我防卫承诺，也观察国防特别条例进度。We still don't have the legislation in place to be able to pay for the arms deal, but I think that'll come. 台湾人深信和平靠实力，实力是和平的护城河。
国防部也公开其未宣布补贴的内容，规划1.25兆预算采购7大类装备，针对5500亿的防空、反弹道甲、反装甲飞弹部分。对啊，对比采购报告也证实，会为集中科院打造118辆去年国防展出来的强型飞弹。国防表示，特别条例唔但包含军购，也个会济相关，呼吁朝野共同支持。记者综合报道。中国宣布10项对内措施，包括经济甲贸易，其中还有外鱼仔这快速通关方案。不过，若讲到台湾石板未去到中国，这介绍就无好，业者嘛认为讲声无落来。因此，就对台是强调讲，中国若有啥物对内措施，伫咧对等甲尊严之下，大家是拢会当坐落来，好好来瞧。屏东迄阵停伫福建的东山港准备要下会，中国杂志宣布10项涉台措施，包括为符合检疫标准的台湾农渔产品市场提供利便。东山港做台湾活鱼的主要输入港，海关部门表示讲已经打造专属的通关方案，推行提前通报、预约通关和准备作业。差不多去到那边2-3个小时吧。现在价格不好，所以也不可能会有新的人再加入。这个来讲的话，大概4到6趟吧。东山港16时来集会屏东的龙虎班，过去海关的查验差不多需要6点钟。这摆海关人员是真早就去海边在等，甲鱼到港到提离的时间缩短到2点钟内，要保障快速通关政策。台湾石板活鱼2022年6月和中国禁运，2023年的12月解禁。目前全台湾有15只活水鱼船，但考虑到台湾的石板在中国的介绍并无好，业者对这看法无同。我们价格差不多啦，差不多哦，你成本也无钱赚，就歹在啊。所以讲一定理论上来讲是在个介绍比较较好，咱赚唔下好，佮加运费，佮加一寡报关费用有诶无诶啊。运班船不够，他养殖业者也不太愿意去做这个动作啊。应该是有啊，因为多一个管道可以销售，担心就怕退运而已啊。因为退运基本上回来基本上就不能用了。涉台10项是包括观光、经贸，甚至是影视在层面。中国商业总会20表态应该开放就开放，说传出互部会来施压。立委会主委邱水正一讲，敢若是打电话了解状况尔尔。我们都是一起为国人、为业者的权益而努力的，没有所谓施压，我们只有关怀支持。没有所谓施压。邱水正强调讲，会持续帮助业者来降低风险。行政院长窦英台表示讲，涉台10项大多数过去拢讲过，说是一个啊进行，一个啊搁登去，互产业是陷入无确定性。强调相关措施都应该有公权力来做协商的基础，政府会做好准备，嘛欢迎对等尊严的各项协商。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天气，今日各地拢是好天，敢若东半部恒春半岛会落小可雨。气象署是针对台南、屏东发布黄色的高温警报。咱来看温度。今日各地高温是29至32度，南部可能会落到36度以上。明仔载锋面通过东北季风变强啊，各地温度下降，中部以北就会开始落雨。雨可能会落到真大阵，到明仔暗，落雨的地区会愈宽，各地天气都会较无稳定。再来关心国内疫情，长仔病毒4月到6月进入高峰期，就诊的人数渐渐增。另外，伫咧摩尔部分新增加一个带病入境的外籍学生，也伫咧 M4月嘛增加2例。疾管署是提醒讲，若有感染风险的人，就赶紧来注意防晒，保护家己。最近天气愈来愈热，疾管署嘛提醒国内的长仔病毒为4月到6月会渐渐进入疫情高峰期。疾管署上新的统计，4月12到4月18，长仔病毒门急诊的就诊有3500多人次，比顶礼拜加16.5%。疾管署讲，目前台湾主要检测到的是A类型，甲疫情严重的越南无同。若越南今年通报数已经有26000多例，而且超过50%是71型的长仔病毒。那目前的一个主要病毒株是 A4、A6 还有 A16。那我们目前呢，并没有监测到一个长病毒71型的一个病毒株。针对越南的一个疫情呢，我们仍然会严密的来观察、来监测。那也提醒民众呢，要特别的一个注意，如果有长病毒重症的一个前兆的时候呢，要尽速来就医。另外，疾管署嘛公布，国内新增加一例境外移入的麻病例，是北部的外籍学生，嘛是这5年来头摆有外籍学生挖到麻。疾管署嘛已经发文给教育部，提醒学校宣导疫情预防措施。
若M岛疫情方面，疾管署讲今年4月新增加2例，分别是30几岁甲40几岁查甫，这2个人拢无注疫苗。那不过这2例其实也是都有这个跟不特定的陌生异性对象发生性行为的情形。那 M 痘的话呢，其实它最主要还是透过这个密切亲密的接触。此外呢，接种疫苗其实还是可以有效的预防 M 痘的感染哦。如果是这个完整的接种2剂疫苗呢，保护力是可以高达90%以上。疾管署表示，今年到达已经累积12例 M 痘确诊病例，比去年同期加1倍，嘛体测都算无符合公费 M 痘疫苗注射资格。若有医生评估确认有感染的风险，嘛通自费注疫苗。记者郭金勇指讲台北报道。前经济部长郭志辉伫咧 Facebook 顶悬讲到家己得到胆管癌，目前正咧接受治疗。医师们表示讲，这胆管癌伫咧初期是未出现什么症头，嘛建议民众若出现黄痰甲腹肚痛、食袂落的情形，都要赶紧去就医。前经济部长郭志辉去年8月因为健康的原因来请示，21伫面册铺文，讲家己得到胆管癌，已经接受治疗，嘛感谢总统赖清德提醒伊爱去做身体检查，因为得癌的时阵完全拢袂痛，唔知影家己已经破病啊。医生讲，胆管癌是自胆管上皮细胞生出来恶性肿瘤，这是除了肝癌以外第2大常见的肝胆恶性肿瘤，红讲做是温型的癌王。所以一开始顶多可能就有一些体重减轻、食欲下降的这些症状，可是说真的不容易在很早期，除非到了中后期，它已经开始压迫到胆管。医生讲，发生伫咧胆管的癌症，拢或者是胆管癌，嘛是上界歹办的癌症之一。真歹伫咧早期就发现，肝内胆管癌因为伫咧肝脏内底，一开始的镜头无明显，定定拢爱到尾期才会去用检查出来。若是肝外的胆管癌，主要的镜头是黄疸，因为附近的血筋也有神经济，所以手术是非常的困难。若整体来讲，胆管癌伫咧5年内底存活率差不多是2成到5成。胆管癌它还有一点很狡猾的地方因为我们都知道，癌细胞如果要往外生长，无非就是透过血管、透过淋巴。那胆管癌呢，它又多了一条路，它会顺着我们的胆管上皮去延伸出去。我祝福他可以健康啦，因为他其实前阵子的确身体有一点异状，那刚好时机也对，所以我也祝福他现在身体非常好。医生提醒，国内发生胆管癌的机会是10万分之4，较高发生伫咧60岁到70岁的人。若查甫比查某佫较高着，目前也找袂到致病的原因。若是 B、C 型肝炎的患者，佫有肝硬化的病人，是较高风险的族群。提醒民众若出现黄疸、腹肚痛、鼻窦变歹等等的症头，就要量早去互医生看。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今日早报重点，先来看联合报。日本宣布放零武器出口的规定，这也是自二战了后头一届同意把武器卖出去海外，限定卖予17个国家。再是自由时报，教育部今年按算要发出54000张将新学习券，社区大学甲乐龄大学拢有优待。另外，也有2万张的历史博物馆顶场所的通行票，5月初一开始网络登记。最后是中国时报。115年度这中央政府的总预算案总算是复位审查，按算6月中要完成3读。行政院长邓英台也同意讲会来讨论军警加薪水相关方案。除了这军警加薪水方案，这邓英台也讲到讲718亿的新兴预算也会开始好好处理。另外，针对这中选会委员，也有3个补提名名单，也会赶紧来送立法院来审议。经过立法院朝野党团协商同意，行政院长邓英台2日去国会报告备询了后，今年的中央总预算案就会当复位来审查。邓英台表示，伊是诚意满满，期待立法院会当赶紧审议。经过了200多天的延宕，第一个希望能够速审、尽速的审议；第二个，尤其在面对最近这种中东情势，也希望立法院能够在审查的过程当中，能够合理的宽列。不过，接落来进入实质审查，国民党团是锁定媒体宣传费等等，民众党团是关注伫监察院的预算，强调要废监察院的立场。针对军人加添薪水、甲警消人员的退休金等等，这预算敢会伫半冬内提出行政院的版本？邓英台表示会保持体制健全、法制完备、甲公平，各有财政、应属等等的原则，继续来检讨。你们修法
的现在的未来的考量是什么？政府过去到现在对军公教的这个福利待遇从来不会不予考量，而且非常重视，不能说是不多。但是应该还有更可以加强的地方。总预算付费了后，针对 T-Pass 通勤月票、生育补助等等38项规模718亿，先行计划大成动机。行政院也表示讲，已经伫当天下晡来处理，互中央甲地方的公务体系拢会当运用。因为针对人事案的问题，包含 NCC 甲中选会等等的机构，对台表示会阁补提名3位中选会的委员。我们会送出3位名单，也同时任命大约已经通过同意权的那4位。中选会依照规定，会当设置9位至11个委员，除了现有的4位，搁再加上进前国会通过，包含主委提名人尤英良等等4个人。德英台表示，等3位被提名人的名单做伙送出去了后，而且立法院赶紧排定审查甲行使同意权的日期，互中选会11位委员会当赶紧正常运作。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进前，因为疫情影响，这政府有提供国内旅游的补助，要刺激观光。高雄6区的一间民宿业者，算是用假资料去申请，提拨9万块的补助，而且也唔是第一届犯案啊。但法院一审是甲这业者判4年，会当用罚金来代。今日高雄第27架山的2顶，沿途是出现美丽的花景，佮有西头水准车头这景点。这是4月中高雄市政府伫面册官方 Face 专业发表的影像，选到伫高雄的6区对一边会当看烟花。推动各里各地方政府拢正拼，有当时佫会推出旅游补助，互民众来申请。只是这种随意说互业者黑白用，结果互医生法办嘛互判刑。利用住宿旅客的眷属身份进行虚伪登记。或将同一天入住的团体旅客登记为不同日期，并上网申请补助款18700元。市中政府伫2022年期间，为着提振受到疫情影响的观光业，互因各地的补助，高雄市政府阁另外加补助，相关一个人会当扣1500块。业者明明知影讲，逐工补助的房间上悬5间，所以伫今年的8月初8，补助满额的时阵，甲大入来的旅客登载做无共大入来的日期，隔2天嘛用共款的手法来登载，甚至旅客无申请旅游补助，加上因大入来迄天申请的补助名额嘛满啊，业者嘛是共款改日期，嘛请申请过补助的旅客写亲友的名来诈领补助金。本局核对补助资料时，主动发现并且查证确有不实情形，除了暂停审核发放补助款之外，并且移送检调侦办。请一个员工啊，那员工啊，他也不怎么会操作啊，那没办法的事情啊，就是事实就是我们操作有问题啊。业者回应讲，是伊当阵当人对电脑的操作含申请各类的补助的流程规则拢无熟，再来违反法律，因对判决拢接受，为着避免争议，嘛未搁来申请任何各类的补助。市委员讲，这案是当人主动开协查出来，而且移送法办，嘛呼吁业者一定要遵守规范。记者综合报道。咱讲到咱交通违规，这罚单是愈开愈侪张，交通案件煞是无咧减少。有或者是认为讲，咱的罚单咧罚钱，干那12%用伫咧改善交通。这交通部门表示讲，会来修法，强制地方政府上无爱摕30%出来用伫咧交通安全。民众收到罚单，违规事实标志已经超速13公里，也毋过详细一个看，方开发的这批车早就已经故障啊，互拖吊车在掉咧。系统在影像截取的问题，因为我们那个拖吊车的那个色阶比较暗，故障的车辆的话，色彩会比较亮。这是苗栗县警察局开设罚单，警方承认后壁的审核有疏失，会依照相关规定，予以行政处罚，并且撤销违规拒发的案件。不过，民众感觉伤超过罚单，唔难一件。告示牌啊，字体不是很大，可能一般他们也没有注意到。一个3月份就接了5、6张的那个罚单。车来去去的地下道，平常时下晡车流量也真大。桃园龙岗地下道甲永乐路口，2026年3月19开始禁止正月设置科技执法，不过短短1个月嘅开出大约3000张罚单，引发民怨。会刊后决议调整为汽车时段性的禁止右转。并于该路口前增设预告牌面。不过，虽然4个月科技执法、交通违规罚款的案件，甲金额当年也清悬，交通安全事故确实无明显改善，引发各界质疑。交通罚款的财政定位确实无明确，罚款的收入使用比例加资源配置有争议。最好能够专款专用，比如说你指定某一个
某一个比例要用于道路安全，某一个比例不准用在科技执法。我们让6分工程3分教育1分执法这样的做，优先的投入工程和教育的改善。即阵的规范交通罚款有75%分配予地方政府，24%分配予司法的机关，1%是进入国库。不过地方政府的额度内底只有12%是用伫交通改善方面，其他88%无规定，要执行是变做地方的小金库。从原本的12增加到30，增加了18%。我们是希望能够要用在有关于交通安全环境。交通部长郑嘉丽建议，甲县市政府用伫安全改善的比例增加到30%。另外，外界也希望讲落实专款爱专用，也要求地方政府爱做到，互改善工程放伫采发进程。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继来看中东战事上新的进度，美国总统川普是搁再宣布延长停火时间。川普表示讲，这是因为看在巴基斯坦的民主，伊是绝对袂搁让步，要求伊朗爱提出一套方案，要谈判都要有实际进展。另外一方面，原本讲要出去瞧美国副总统范斯，即马人也搁伫咧美国，双方的谈判可能要变数。继续来看以色列甲黎巴嫩的冲突，目前是达成第一阶段停火协议。不过，即马所传出讲以色列官兵伫咧黎巴嫩迫害耶稣像相片，以色列外交部长也特别出来向基督徒来回释咧。不过，这件代志也可能影响到双方的第2轮会谈。这张伫社群媒体流出来相片引发真大风波，画面中一个士兵举大钢锤卡落来耶稣受难伤。以色列国防军调查了证实。相片内底，士兵开始把伫黎巴嫩南部瓦郡边境的基督教村庄逮捕，执行任务。عدو ولا مش عدو بأي شخص كان ما بحق له أو يتعدى على حرمات دينية. عرفت كيف؟ أنت جاي شو من كان بدك تعمل بالبلد، هذا شيء حرمة دينية أنت ما فيك تتعدى عليه. 伊军讲会对涉事人员进行处分，不过无说明详细情形。同时强调会协助当地修好受损的雕像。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坦白讲，真惊而且悲伤，答应会严厉来处罚违规者。外交部长萨尔是批评这个行为真可耻，并且向受影响的基督教徒下失礼。这事件也拖到美国，部分保守派甲国会议员质疑以色列一方面接受美方的援助，一方面却是出现这类争议的行为。随上，以色列最近甲中东基督教领袖中间关系是继续真紧张。顶个月从基主日，以色列警方以安全为理由，阻止宗教领袖入去耶路撒冷的圣母教堂，引发国际批评。3月初，以军空袭黎巴嫩南部，造成神父死亡，教宗也表达哀悼。黎巴嫩因为武装组织真主党3月初为了支持伊朗，向以色列发射火箭，也被牵入这个中东的冲突。以色列对黎巴嫩各地发动大规模空袭，并且出兵黎国南部。尽管两国停火协议已经伫17生效，以军执政员继续驻扎伫黎巴嫩南部。双方第2轮会谈计划伫23来举行。黎巴嫩总统奥恩也讲，希望双方结束敌对，并且要求以军撤离南部，由黎巴嫩军队进入国际承认的边境区域。公视新闻陈小梅编译。Apple 苹果公司创立50档，65岁的执行长库克讲，今年9月就要落任，换50岁资深副总裁特纳斯来接任。也因为讲，这 Apple 伫咧最近这几年 AI 方面拢无啥表现，这样人事变动也可能是代表讲，因要全力来拼转型。苹果执行长库克伫2020年亲身到伫咧纽约第5大道的这间大店面，民众热烈欢迎。库克伫2011年自 Jobs 的手头甲苹果接落来，花差不多15年的时间，推动多元化的服务，打造 iPhone 生态系，成功推动 Apple Watch、AirPods， 也佮有 Apple TV Plus 等等热门的产品，互服务的业务成做苹果第2大收入的来源。伊嘛带公司度过疫情、美中贸易战甲关税战。库克带头的苹果估计起1932%，比标普500指数起的504%更较侪，市值对15当前的3000亿美金，甲单已经4条了。Isn't it great? We've democratized film, and so you can make an entire movie on an iPhone. As a matter of fact, our event to introduce the iPhone was filmed on an iPhone. 库克年代嘛是有失败记录，像讲开几10亿美金的自驾车计划，就失败来收煞。头壳挂的装置 Vision Pro 嘛是卖不出去。另外，即马是 AI 车屏的时代，苹果的卡手嘛真慢 ，Siri 转型无成功，就爱靠 Google 的技术来斗相共。外界就要讲，这是库克想要下任的一大原因。
The new MacBook Pro is a combination of groundbreaking performance with amazing battery life, extraordinary display quality, and advanced connectivity. 今年50岁新任执行长迪达斯伫咧澎湖25年硬体，也阁有产品开发的资历，捌主导 iPad 也阁 AirPods 的开发，也阁有促成头一款平价 MacBook Neo。迪达斯伫咧澎湖关键的这一档甲贷款掌握落来，外界就推测伊上任了后上大性的任务，就是推出新款的 iPhone 对后的手机啊，也阁甲 Siri 更新，嘛会摒势布局 AI， 互澎湖公司继续冲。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国际上的大代志，做回来看世界。日本东京巨蛋城游乐园发生严重的事故，一个24岁员工在做设备保养的时，刷去降落来这游乐设备的椅仔夹死。这游乐园的安全管理敢有疏失，警方是已经介入调查。一个伫咧美国的中国人，因为走去美军基地偷翕相片，过车伫咧纽约的甘乃迪国际机场被掠起来。联邦人员表示，当事人有讲，伊只是翕来甲伊看，毋过事关军事机密，详细是搁爱调查。捷克参议院议长韦德奇按算6月要访问台湾，毋过却传出讲，因的政府无要提供专机。参议院外委会主席表示讲，中国之前甲因讲过真侪项大条的投资案拢跳票，那搁要外靠中国，恐惊安全风险。搁转来看咱国内，这国军是搁传出不当管教事情，即有台湾甲日本双国籍的去做兵，说去互这连长甲刁难，互伊不得已就爱伫咧网络讨救兵。目前这连长已经向医生发办。国防部长顾立雄是表示讲，这就是管教出问题，要求主管就爱加强宣导。按照时间，按照规定来操练，越南接受训练，拍拼真济合格的步枪兵。掩过既然金六节英五三路确实表示不当管教，一个有代理相残国籍的越南，按照国籍法规定去做兵，无顺利互连长坐摆伫公共场合用话侮辱骂伊。训练过程也一直甲刁难，边仔士兵也互发，连长也放话讲，卡1985伊也毋惊，或者越南真惊伫社群平台要求帮助。陆军陆军团知影了后，随甲连长调职以上发办。这是很明显的一个管教失序的一个作为，所以已经将这位连长马上调离现职，之后会按照形成并行的原则来进行处理。不管他的血统是什么，他的里面是华裔或是什么裔，我觉得就一视同仁。这几年来，我们进行的改革，都希望不要因为个案让大家对于军中的管理再一次丧失了信心。顾立雄讲会继续加强相关各级主管的领导，只不过2013年标出后中区案件了后，引起民众关心军中的不当管教。国军也进行一连串改革，也宣导官兵若拄到权益受损、管教不当、冤屈，拢会使卡1985申诉专线，7天内底完成抽查，30天内底完成调查。1985的体制的确会有一些问题，比如说你打了1985之后。等于这件事就直接捅到国防部了，捅到国防部之后，那这些长官被关切就觉得很麻烦嘛，就头痛嘛，是不是？那他们被弄得很不舒服之后呢，可能就会来找你麻烦。对于越南伫网络上讲到连长不当管教，临时卡1985专线，罗德文认为讲无拜都是军方的宣导不足，也是越南今讲互清算，讲国军应该全部来检讨，互官兵勇敢经由军中的申诉机制得到协助。记者综合报道。师大体操队总教练洪树航加这助理教练麦老相涵牵涉霸凌加性平案件，教育部证实讲这洪树航停聘2年处分，性平案要重新调查，麦老相涵的弃狱终止。因这洪树航是出面开记者会，否认所有的指控。他利用我们的爱与信任，把我们变成服侍他的奴隶。我们要冲过去帮他开门。当教练做的事，我们必须维持跪姿，甚至连他在卧推时，手部反复压到女子选手的胸部中央。大师大竞技系运动项提起勇气讲，副教授体操总教练洪树航牵涉霸凌甲性骚扰，佮讲前目睭看到助理教练麦老相涵补救领地小师大体操队的未成年囡仔，他会对年纪小的孩子、小师大的学生打巴掌。要求倒立，那这个倒立2小时之后，小孩的眼睛都肿起来了。训
联过程感谢不同管家甲权力压迫。大数代表示，114年8月接到通报，经过霸凌调查小组处理建议，实验过3级高评罚审期，感谢霸凌的洪树航停评2年。未留伤痕，停止契约，而且2日内免过聘请做教学和教练等成员。审评函已经交教部审批意见，中期调查。和与那个老师就是要进行8小时的性别平等的一个课程，做一个处分。那这个部分经过学生还有老师这2方面的一个申复哦，那我们教育部审议的结果是认为说申复有理，所以目前我们是请学校针对性骚扰的这个案件的部分，要进行一个重启调查的一个处理。不过，洪楚航了后举行记者会，否认所有的指控，定清所有教学过程拢应受公平。所有的教学过程也都会处于高度透明而且可受公平的状态。那对于我们不曾存在还有非事实的言论，我没有办法承认。何日本记者会指控，被未留教练先吹皮甲倒头在2点半点钟的学生囝家长也出面下冤，强调代志不是安尼。他是上去下来再上去再下来的，对，他是断断续续的。对，但是作为一个体操选手，他的这部分的肌力是在长期训练下慢慢培养起来的，可是他不可能一次达到2.5个小时。洪楚航表示，会将法庭救济提起申诉，因为大数代运动近期系连续演出训练霸凌案，教育部表示会成立专案辅导小组，进入到学校，针对整体制度，自可教学训练，避免有同款的状况发生。记者综合报道。职业安全卫生法增加工课场霸凌的专章，劳动部是公布相关的准则加申诉的处理办法。强调讲，避免工课场的霸凌是雇主的法定义务，若是违反规定，上当会当罚到300万，搁再来会当搁再加重罚1半。按算对7月初1开始实施。最近经贸办副总谈判代表颜慧欣破皮革新，听讲在事前伫工作上受欺负，行政院已经启动调查。前地界法院院长李碧都牵涉欺负女部属，监察院调查了后，认定欺负成立，判决撤职停止任用1年。为了应应职安卫生法，已经新增加工作上欺负的防治专章。劳动部21条公公布相关防治准则，也个地方政府受理最高负责人伫工作上防欺负的申诉处理办法，总计是2个草案。关于母法所定的一些定义，在延伸并令它的一个认定的原则，它审酌了因素，以方便作为一个判断，要求应依适当的规模，采取相关的预防措施。劳动部有告草案内容，尤其伫扩大最高负责人的认定范围上，将已经加现任董事、监察人、大股东也是代表人的翁婿也是家后这亲属，明确纳入甲最高负责人职务相当的范围，并且规范地方主管机关受理申诉了后调查期限。霸凌行为终了止之后的这3年之内，还有就是离职之后1年内，大概是我们目前受理的一个时间的部分。治安法里面有一个这样霸凌防治专章，它其实是从整个制度面希望来建立，比如说申诉制度，然后有了申诉以后，这个雇主他必须要负起调查责任。劳动部强调，生活民众伫工作上受欺负的防治工作是头家法定义务，违反规定，相关应处300万块的罚款，相当加重1%到450万。离开始草案对外有过30天，希望广泛来收集各界意见，完善立法，要伫7月初1来实施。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消息来看，台中工业区这统一集团的架军物流中心半暝火烧，加在是无人伤亡。初步确认是对2楼的冷冻仓库遐半楼遐导火，详细原因是搁爱调查。窗仔清楚火现，规栋厂房拢用导火烧起来，消防人员赶紧布水线，压水降温。消防局出动10个分队到现场拍火，在台中工业区统一集团下海的架军物流中心之一透早点外，向上传出火警。消防及时将人员疏散，无造成伤亡。先看到烟先出来，对，烟先出来，然后后面才有火这样子。因为它是铁皮构造，而且它的面积也比较大那所以它的话都是做冷冻空储，它有挑高。那冷冻空储的部分的话，里面可能有些冷媒，或者是有一些隔热的一个素材部分。
火势虽然在透早3点受到控制，不过消防人员依时继续在现场戒备。消防局表示，现场是大型结婚程度初步小的所在，是在仓库顶管理甲站，加上因为有大量甲放假季节在即，请大型器具进行残废处理的时阵，佫出现乌烟，一直到2月尾晚要离降温。环保局也出动空中摄影机到现场监测空气品质。现场仍有间歇性浓烟产生，环保局持续注意空品监测数据。那依空品监测数据来看，下午3点半在校风处的浓度已经要到21微克立方米。它里面填充的材料主要2种，第一个叫做 PU 啊，叫做聚氨酯，另外一个叫做 PIR， 叫做聚乙氢尿酸纤维。这2个东西都能够有很好的保温效果，2个同时呢都会产生所谓高度而且有毒浓稠的这种烟雾啊。那所谓的有毒气体主要就是指氰化物这个东西。立法老师指出，针对季节在即，虽然拢会加做认真，不过敢若是拖慢火势拖开，烧了后会产生有毒气体，提醒防火居民要更加注意。环保局表示，后续火灾事故调查，若确认是因为厂方管理的问题，会依照违反控负法，罚10万到500万。统一集团到按时结果进行，也无回应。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新北沙尘暴，昨下晡一栋公寓2楼火烧，内底3个人，其中2个紧走去楼尾顶，还佫一个救出来时是已经无喘气心跳，送医医院是救无转来。初步调查可能是这冷气的室外机导火，详细原因佫爱调查。大火烧到真美，庆祝乌烟，现场是真惊吓。火愈烧愈旺，一直拖开消防人员布水线拍火，规栋公寓有3人受困，2人被到厝尾顶，经过引导了后被救。不过1楼徛个75岁妇人人，当场无喘气心跳，送医抢救了后也是救无转来。他应该在卧室里面，睡觉这样子。那家里只有那个神桌灯有开，然后电风扇有开。我在困，我听到很吵的声音就跑了。火灾现场是伫新北沙尘暴的大型街，并烧到乌麻麻，1中到11点外，公寓熊熊有火冲出来。消防初步检判，导火点技术伫2楼的烟气室外机。这边有一个室外机，一开始起火点也是在这个地方，所以最后到底是不是这个室外机，还是说是电器，这个可能要由我们的这个火调单位去做最后的判定。火调人员伫会场采证，室外机也被提灯调查。虽然详细导火原因要搁等后续调查，不过根据消防署统计，冷气机引起的火灾事故112年140件，113年116件，去年有117件。线路老化、基板老化，或者是机器散热不良，那基本上就是会发热。到达一个燃点的时候，如果又是旧款的冷媒的话，跟基板短路造成起火，散热变差，然后引起压缩机异常，然后机器长时间高负载运转，比较容易出问题。如果出现一些烧焦味啊，或者是奇怪的声音啊、不冷啊、异常警示，就不要开，然后最好可以断电。冷气任何不正常都算是问题真细，拢是危险的警讯。专家建议室外机每年至少洗1摆，超过10年以上的机型，上好是莫继续使用，会较安全。记者综合报道。二小权法已经15年无大调整啊，卫福部是有个修正草案，新法会增加到165条，加强二小保护，明定禁止身躯甲精神的虐待。采用民团的意见，规划二小工作证，这草案会有过30天，按算5月会召开公听会，收集各界意见。关系到全国儿小权益的儿童和少年福利和权益保障法，已经15年无大幅修正。卫福部22个修正草案，修法的内容反映最近的社会状况，亲像开案了后，针对儿童收出用电数来立法，明文规定地方主管的角色，在儿小保护的部分，包括民间团体倡议的儿小工作证放入去。雇主是可以。如果发现他的工作人员来应聘的时候，比如曾经有性侵害、有家暴等等类似的这样的一些不合适的行为，就不可以去聘用。
卫福部社家署表示讲，现行的儿少权法规定，袂当对儿少来进行身心虐待。生活阁明确定义身心虐待的态样，包括身体和精神的暴力，无得注意照顾等等。若是违法而且经过调查成立，会当处行为人代票6,000以上6万以下，而且公布伊的名，情节重大的，上当会当罚60万。另外嘛，放宽媒体报道备案的内容，只要确保毋是特定人士，无法度辨识儿少的身份，就会当报道。另外，外界诉求儿少工作证的制度，在草案内面嘛，甲儿童含少年工作者拢总纳入规范。若是涉及性侵害等罪，而且互判刑的，都袂当任职。儿少的一个安全哦，包含这个事故伤害的预防、网络安全、青少年自杀防治的一个议题哦，仍然比较没有看到相对的一个系统跟配套的一个串接哦。社家署强调讲，即摆的修法是参照儿童权利公约 CRC 的结果，规个条文是订整理，对150条增加到165条，内面有儿少的各项基本权益，以过期缩短到30天，暗算5月中召开公听会，收集各界意见。记者综合报道。台湾进入超高龄社会，金管会统计到今年3月底，全国16间公股银行已经有10663件用处养老的贷款，案件数量甲金额是800支上界悬。54岁黄小姐是一个家庭主妇，将厝内底整理甲真舒适，啊毋过选去要为中壮年进入老年生活。黄小姐承认，未来伊无排除会将以房养老纳入规划。因为我们是属于顶客族的，那顶客族没有子女没有晚辈来照顾我们晚年的生活，有可能我会只需考虑这一块。基本上以后也是自己住嘛，自住，然后老了以后当然就给小孩子这样。针对以房养老，民众无同款的考虑。为2015年开办以来，一直到2024年，每年携带件数差不多760件到1200件，携带金额为差不多45亿到65亿。啊，不过去年开始，每一季增加件数到300件，携带额度也超过20亿。金管会统计到今年3月底，800支携带件数5216件，携带额度差不多419亿，是全台第一。中中岛地区创下携带件数甲携带额度成长上紧的所在。有银行主管指出，若以房养老结合长照机构，贷款资金直接拨付机构，对降低被选用风险有帮助。在长照机构来协助老人的这个部分，在资金上运用的一些服务，那我想这个对很多家庭来讲，他可能也是比较放心。学者认为，台湾人口结果面临超高龄甲少子化问题，要靠以房养老经济制增加老人的所得。啊，不过对无房产爱税厝老人来讲，佫较面临租不起甲税务处的困境。房东们会去思考说呢，租赁给这些年长者会不会比较麻烦哦？不管呢会不会有一些生活上面的风险意外哦？是不是呢在整体居住上面呢还需要这些房东们呢这个花其他时间来去做一些照料？专家分析，老人除了伫税厝市场较弱势，或者是交易买卖拢有一定的难度，可能还有更较侪资产证明、亲友连带保证，才伫税厝买卖厝有较好的解决方式。记者综合报道。南投的农民咧起源摕到全国稻米达人冠军，这奖金是有60万。不过伊是真不满，讲甲这个奖金也列做是伊的收入，所害伊的劳动津贴都要停领1年。农民咧寻产水，真正是稻啊等待授粉种植的关键期。伊是草屯镇连续7冬摕到种稻啊冠军的农民李启源，今年67岁。至113年，嘛有摕到咱农业部稻米高人的选拔冠军，啊，毋过因为得到冠军，煞失去今年的劳动津贴。领到这个他的鼓励金，因为他是30万，但是农委是相对会提供跟他们的一样的奖金，就超60万，这样就超过他的基本是50万了，你就不能领取这个老农年金。因为比赛冠军摕到中央和地方的奖金。奖金算是收入超过劳动津贴的代付条件。立委马文君开记者会，呼吁中央爱通盘来检讨这种代志，嘛毋望这位农民的代志会当先用
个案来解决。其实农业部原来这样子的利益也非常的好，我们的农产品其实在品质上面都可以获得提升。不过也因为这样的制度，它造成的这样的一个非常大的这样影响，尤其对农民的权益的影响非常大，然后又没有完整的配套。这都实际说提农产品去比赛，你奖励农民的物件，你过来甲农民听法，这敢有公平不公平啊？针对这件争议，农业部回应，目前正咧计算姓李的农民113年度的成本，搁收入，毋过也未算出来进前。按照规定，老农津贴是无法度通摕到的。现在我们那个问题看农粮署一省出来成本，个必要费用到底偌济，那我们才有继续再讨论下去这样子。李委和农民都呼吁，农业比赛奖励金，搁和劳农津贴的资格认定，应该分开来处理。李委嘛批评政府办农业比赛，鼓励农民参加，来提升产业的竞争力，无应该颠倒来害农民来失去领津贴的资格，造成农民困扰。记者杨义修南投报道。讲到供电帮的回收，目前是由经济部甲业者收1000瓦1000块的回收费。最近环境部要甲供电帮列管，之后这业者就该向环境部来纳这回收清运的费用。专家是建议讲，这费率就要调整，才会下现主时的回收成本。去年丹那市丰泰甲南部供电帮扫甲如苍苍回收的问题也引起讨论。顶一日行政院会有通过环境部提出的主管循环推动法甲废弃物清理法修正草案，无要伫个供电帮要由环境部来做回收项目。那伫法院三读通过，业者就该向环境部纳回收程度处理费，钱会列入回收基金专款专用，未来供电按照停放的时才用到。说汰旧换新，这样的费用都是由业者自行负担。只有到这个案场最后要汰役他可以来使用这一笔的费用作为他清除处理的一个负担。未来的运作机制，我们是补贴给我们的回收跟清除处理业者去做好好的回收跟资源化。以目前来讲，连关业者爱达无做回收恢复经济部每1000瓦1000块扣做基金，互体一个供电帮有主管处理。环境部表示，若宪法三读通过，业者就是该向环境部纳回收程度处理费。有专家表示，1000块的回收费率已经是10年前的标准，即卖回收成本低起，伊建议调到1300以上，也通用分级费率鼓励回收利用率较好的供电帮产品。其实我们的太阳能板外面有个铝框，那个铝框可以卖钱。然后当然我有些那些我的那些玻璃的材料等等那些就要看我把它分离的程度好不好，我能够把它做回收循环的利用率高的，我们补贴也要分级。若讲有要调整回收费率的问题，环境部表示，时到会有费率审计委员会来检讨评估。面对台湾风台再加上极端气候，未来唔知敢会阁像去年安尼，互风台扫一个造成大量供电帮受损无电坑。专家嘛建议政府要好好规划低基照坑的空间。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今年花莲太平洋国际贴石艺术季所反映讲，这七彩潭石头的量是愈来愈少啊，可能是甲气候变迁有关系。参加比赛选手伫咧七彩潭的海沙堡步数真短，照石头的大细粒、色水摆出各种的造型。为着要互比赛更加国际化，今年也阁专工邀请瑞典、伊拉克、西班牙、日本甲土耳其的艺术家。I found incredible that you have so many kind of stones, different colors, white ones, black ones, with lines, with squares, with just different type of stone and different shape. 不过有台湾选手发现讲，今年七彩潭的海沙堡石头的量甲往年来比是减真济。虽然未影响创作，不过要是会烦恼七彩潭的环境敢是有改变。这边已经没有了。对啊，艺术家都嗨呀呢。艺术家说石头不够。对呀，不够啊。以往的看到石头是比较原始的，黑色的比较多。那现在石头是可能有些是从别的地方载过来的，然后它的颜色比较没有那么自然。官府表示，七彩潭的海沙堡石头的量，甲往年来比，确实是有较少。推测可能甲这几年风台地动了后，对大水拼落来土石有关系。记者综合报道。云林岛南是乌壳青竹笋的重要产地，农会是引进加脆机，每一年是会当处理360吨的废竹材，转做肥料，永续利用。
加滴啊放入去这个加喙机，马上会当加做粉。这个材料会当规划做成肥料，也是生质燃料顶。婚林斗南镇是乌卡绿铁笋重要的产地，不过过去农民拢是原地烧掉加熬做肥，会产生空气污染的疑虑。有空气团咧臭臭，阮就烧掉呢，做肥啊，熬掉做肥啊，阮增加的所在做空气安尼啊。啊，你若带安尼，你臭掉你嘛袂使烧啊。因为影响到你附近的人，人嘛抗议啊。这个废掉吼，造成遐侪困扰啊，咱斗南农会吼啊，力挺啊申请这台机械出来吼，啊有咱遮的农民吼。有感啦。斗南农会表示，斗南地区竹笋的面积大约400公顷，有200户的农户，每当有100公顷的地园需要进行翻土的处理。不过每公顷处理的成本要3万块。为着要协助农民，透过平台向中央申请加喙机，减少原地烧掉的问题。农民能够比较省工省时的去处理这些废竹哈，因为未来他们如果不焚烧竹的时候，可以来做这个废竹园清理竹园的部分，让他们会减少了很多的困扰。串联后面的再利用的计划，那产生一个新的产业链。那透过这样的一个改变呢，能够来改善我们整体的一个农业环境。斗南农会讲，目前机械还搁咧试用的阶段，会甲使用者加减啊收一点费用。农粮署表示，这个废đất经过加萃了后，会当规划做肥料、生质燃料等等，希望莫搁用烧的，达到农业减碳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英国前女王伊丽莎白二世100岁生日记，英国国王查尔斯特别发布影片来纪念。英国女王是英国的国家象征，伫咧全世界嘛发挥伊特有的外交影响力。英国前女王伊丽莎白二世是世界上出名的英国人物之一。虽然伊已经伫咧2022年9月过身，食到96岁，不过伊在位70档，对英国的民众有真大影响力。4月2日是女王出世100档的日子，国王查尔斯阁特别发布影片向伊的老母致意。Her near century was one of remarkable change, and yet, through each passing decade, through every transformation, she remained constant, steadfast, and wholly devoted to the people she served. 伊丽莎白二世伫咧1926年4月2日出世，因为伊丽莎白二世的老爸毋是大囝，伊头先无互人当作可能接班的人选。不过伊的大伯爱德华8世放弃王位了后，伊正式成做王储，而且伫1952年伊的老爸乔治6世过身了后，伊丽莎白二世成做女王，敢若25岁。伊丽莎白二世统治英国70档，经过英国这几档来真侪重大历史事件，包含大英帝国瓦解、福克兰战争，还有加入甲脱离欧盟等等。有专家分析讲，虽然女王无政治实权，不过其实会当发挥特殊的影响力。亲像伫英国甲美国之间意见袂合时阵，伊总是会当出面来维持两国的外交关系。And there were more rifts between Britain and Washington during the Vietnam War, for example. Again, who leads that sort of bridge building, fence mending process? It's the Queen. 英国女王的第二后生安德鲁王子牵涉到爱普斯坦的事件，因孙哈利王子翁仔某脱离英国王室，佮再加上真侪少年的民众对王室已经无好感，这互女王建立的良好形象面临危机。We saw already that millennials, Gen Z, there was this disengagement with monarchy, an ambivalence towards monarchy, not necessarily an antipathy or an opposition, but just a disengagement. 虽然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已经病逝一段时间，不过伊的形象也是存在人民的心中，已经甲英国的文化密切无法度分开。公视新闻由派准编译。下晡天气来看详细资料。北部地区22度至31度。中部地区22度至32度，南部地区22度至33度，东部地区22度至30度。感谢你收看今日早起新闻，我是陈志刚，咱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